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12月21日星期一，欢迎您收看今天的《冷眼看世界》The Voice 节目。美国司法部长巴尔上星期呢提交了辞呈，宣布呢会在圣诞节前离开司法部长这个职位。今天呢已经是12月21号了，他原定的离职的时间呢是12月23号，也就是说周三。今天呢美国司法部长巴尔在即将卸任之前呢举办了最后一场记者招待会。在这个记者招待会上呢，他是宣布了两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决定，而这个决定呢基本上是给美国总统特朗普在卸任之前呢也是几乎是致命一击。他是两个星期之前嘛宣布美国司法部呢并没有发现任何的证据表明这场选举有大规模的这个舞弊，而且呢已经大到了能够改变选举结果的程度。在他对这件事情进行了表态之后呢也是激怒了特朗普。据知情人士说呢，特朗普事后呢也是跟司法部长巴尔在白宫办公室爆发了言辞激烈的这个冲突。冲突之后呢，这个巴尔也是黯然的宣布要辞职。那么在他即将卸任前两天的这个最后一次记者招待会上呢，现在刚刚出来的新闻就是他宣布不会就美国的这个选举舞弊问题指派一个特别检察官，同时呢也不会因为当选总统 Joe Biden 的儿子问题呢指派一个特别检察官。所以这两个美国总统特朗普在卸任之前最为关心的两个问题全都是无法得到这个保障，并且进行甚至连开始调查都不会来开始调查，也是令特朗普非常失望啊。我们可以看到呢，现在这个福克斯新闻的头版头条就是一个巴尔在记者招待会上的一个照片，也是非常无奈。其中呢这个短语就是 Barr says no， 就说巴尔说不。即将离开的美国司法部长说呢，他并没有看到一个原因需要指派这个特别检察官来调查选举以及亨特·拜登的这个指控。同时呢，美国 CNN 也对此事进行了详尽报道。下面呢，我给大家来说一下这个具体的一个这个情况。根据 CNN 的报道呢，司法部长巴尔呢拒绝了好几个美国总统特朗普的这个指控，关于总统选举的。他说呢，说如果我觉得一个特别检察官在这个时候呢是一个正确并且有必要的话呢，那我一定会指派一个特别检察官了。但是呢，我并没有觉得有必要的，所以我并不计划就是指派一个这个特别检察官。同时呢，巴尔也是非常坚定地拒绝了特朗普的任何指控。以及最近几天呢，这个特朗普的这些支持者开始要求美国政府呢，把这个美国的一些投票机给收缴并且进行检查的这样一个非常疯狂的建议。巴尔呢说我并没有看到任何这个理由需要联邦政府呢把这些机器给收缴了。这个呢也是最近一些川粉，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一些 UP 主呢，这个为黑而黑的 UP 主文昭江峰斯农记，最近也是在提出这个问题，就是说应该出动雷霆手段，相当于一场这个军管一场政变来推翻这个选举结果，使得特朗普能够连任，出动这个军队啊，直接把这很多的这个投票机，特别是战场州，特朗普是输了这些战场州投票机给收缴，然后进行这个检查。还说呢，一些这个投票机呢，特别是 Dominion， 就是多米诺公司的这个投票机，会有一些程序呢，内在的把投给特朗普的票自动给拜登，而且还说这个程序设计的内部呢，有中国、古巴还有委内瑞拉，特别是2013年已经去世的前委内瑞拉总统查韦斯的影子，都是非常这个荒诞呀。并且呢，这个今天巴尔就美国这个选举的所谓这个舞弊是一个什么观点呢？他说很不幸呢，这个在绝大多数的选举之中都是有舞弊的。我认为呢，我们对这个舞弊太为容忍了，但是他仍然
坚持他之前得出的结论，就是说美国社会呢并没有一个系统性的选举舞弊，也没有一个这个大规模的这个选举舞弊。关于这个亨特拜登的这个一些金融的这个问题吧，就是说他的这个钱的问题，拜登的交接小组还有巴尔呢，他们最近呢全都是承认这件事情呢其实是已经调查一段时间了，但是在大选之前呢，这个双方呢全都是不约而同的把这件事情呢保持沉默，就是说并不想把这件事情大张旗鼓的透露出来，使得呢有可能影响这个选举结果，所以这双方呢还是非常谨慎的。而且巴尔也说呢，说如果有调查的话呢，我认为呢现在就已经在美国司法部内部比较专业并且比较有责任的进行调查，我并没有看到有必要指派一个这个 special counsel， 就是特别检察官，而且我并没有计划在我离职之前进行这样的一个这个指派。值得给大家提醒一下呢，就是美国这个联邦调查局的 FBI， 还有美国的 IRS， 就是说国税局，他们呢已经对亨特拜登进行了这个相当长时间的调查，但是到现在为止呢并没有对亨特拜登进行任何的这个犯罪的指控。那么将来有一天这个盖棺定论，美国的司法部长巴尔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他是不是特朗普的一个这个忠实的走狗，或者说是不是同时呢特朗普的这个坚定的盟友，但是仍然是有一定的这个法律意识，有一定的这个道德良心的，还是说他就是美国的这个 deep state， 就是所谓深层国家影子政府中的一员呢？将来有一天也许会得到答案。好的，今天就给大家说这么多，非常感谢您收看，如果喜欢的话欢迎您支持订阅频道，并且小铃铛标志打开，这样就可以保证您第一时间收到我最新上传的视频的信息。我们下个视频再见。